贾冰变瘦后睡觉不打呼噜了。著名喜剧演员贾冰因戏减肥后，竟然意外收获了一个好处，睡觉不打呼噜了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看。近日，贾冰的妻子在社交媒体上晒出了夫妻俩的合影，照片中的贾冰明显瘦身成功，身材大变样。6月2日，贾冰减肥成功瘦到脱相的话题冲上了热搜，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。虽然有些网友认为他瘦下来后显得有些老气，不应该随大流去减肥，但贾冰减肥的初衷并非是为了变帅。据他此前在综艺节目中的透露，他最初瘦身是为了更好地适配电影里的人物形象。后来在东北老乡黄景瑜的带动下，他开始认真健身，结果惊喜地发现自己瘦下来之后，睡觉不怎么打呼噜了。这个意外的收获让贾冰更加坚定了坚持运动的决心。